能喝的铁板吐司，微型造景般的8分。最近不刚好是日本麝香葡萄的产季吗？今天来一家永远大排长龙的法式吐司专门店，就是为了这一道而来。先来一杯山梨县产的白桃汁润润喉，你的葡萄花园杯来咯！看这层次根本是个微型造景盆栽哦，上面铺了一层这种 QQ 的果冻，也不知道这什么味道。包着一大坨冰淇淋，差点把我头冰裂开。来一口今天的主角麝香葡萄，每一颗都好大啊！好吃到想尖叫。本日重点铁板法式吐司，大家都是为了这一口而来。其实我已经来第3次了，前2次的原味吐司吸满牛奶，用喝的都没问题，怎么今天的限定这么干橡不丁？今天的吐司怎么那么干？算了，来都来了就吃吧。对甜点最大的称赞就是不会太甜。奶油被铁板的热度融化后融进吐司里，这才是最好吃的时候。限定口味好，就好在吃到腻的时候配一口葡萄，完美中和。世界这本书今天又多翻1页了呢。